给你驱逐，是谁点的火，点着灵魂。林华轩，日本人固然在我的国土上伸出了掌握我的血腥，而且他们真的还就炸了我们的国家。什么时候沦落到任凭他人践踏的境地？国家兴亡，你不容他。我们要为国家，为民族而战。一战保国，举国得道。我们的教育项目不能断。中国不是巴兰西，因为在中国，永远没有最后一个。最终的胜利一定是属于我们的。我想加入共产党。我自愿加入中国共产党。是你们感动了我，你们是中国的希望。请记住，我们的西南联大。You are